哇，这里还有孔雀，开个屏看一下呗。大家上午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一起的小院了啊。我们昨天晚上就是停在他们小院的门口，给大家看看，这是他们的小院，现在已经初具雏形了，台子也搭好了啊。完了以后，房车嘛，早就已经停好了，就是得再把地，到时候种上草坪就会更漂亮了。你看，它的院子边上，这也是银卫啊，这一片一片的，到那边全都是银卫，而且是一片花海。这个满地的都是二月兰啊，特别美。然后呢，还有一股淡淡的那个花香，紫色的，特别漂亮。把我们就是这个房车呢移到他们隔壁这个小院，因为这个隔壁这小院暂时还没租出去，就是我们可以临时停一下，因为这是一片林子嘛。对于我们这个大型的房车来讲，要把它停好呢，还是有一点小挑战的。到时候我们大家看看，一起想办法把车子停进去，因为它前身是一个高尔夫球场。所以它这边的绿化呀、草坪啊都弄得特别好，给大家看那个草坪，那片草坪看见了吗？那片草坪特别漂亮，这边也有一片花，特别漂亮。因为他们现在院子还没有完全弄好嘛，也是刚住进来没几天，他得把这个院子，比方栅栏都围起来。这个院子特别大，给大家看看它这个到底有多大。一起啊，小院是多少乘多少来着？17乘13。哎呀，特别大，差不多200多了吧，有20米长吗？差不多吧。我天，怪不得你看，这个小院还是北京，属于是北京市的啊，这个就特别难得，价格也不贵，多少钱啊？19800。哇塞，19800能给到这么大一个小院，而且还是前面一个绿色大草坪，这个是大家共用的，可以在那边露营啊，什么都可以。对，它这个非常漂亮，就是可以到这儿的。就这个相当于是附送面积哦，就像我买房送的阳台一样，对吧？对。你看这边都特别美，然后上面是很高的树，夏天的时候，遮阳效果特别好，特别凉快。怎么样？这院子好不好看？就是如果今年不出去的话，我们就想把这个院子给租下来。对，这个院子也挺好的。对，这个其实也挺不错，主要是因为我们接下来要去新疆。所以你说租了1年，这1年基本上没有住，也挺浪费的。后面这些都要开发。这一片山上全是，在北京来讲啊，这已经算是很漂亮的房车营地了。可以钓鱼。对，因为它是第一个到的啊，所以挑了一个最中间的一个最好的一个营位啊。本来呢，我们想来这里想停在这个营位的，结果一个车友已经租出去了，所以就没办法停在这里了。因为这里其实相对来讲也是环境也挺不错的，然后前面也是草地，所以呢我们就说要先停到它的内侧。我们现在开始移车了，要把我们的这个车移到花海里面去。对，太好玩啦！对也来看热闹了。这个有点紧张，你往那边去一点。我们现在已经往里去了，然后看看找个位置停一下。哇，真好看！哇，这个车子已经进来了，然后我们想这么停，然后门朝那边开，前面就是一大片草坪，后面就是一大片花海。我们现在把车已经挪到这个花海里面去了，真的没有想到这里虽然树特别多啊，就是很多树嘛，然后我其实特别担心我们的车子移不过去，因为我们的车子差不多有8米长了嘛，就是移动起来很不方便的。但是因为这个地啊，大家看见是这种泥沙地啊，所以我们双轴的话，在这个里面啊，移起来还特别的好操控啊，一下子也就5、6分钟吧。然后大家一起帮忙看着，就移进了我们这个想要进去的花海里面啊！哎呀，真的是太开心了，感觉我们这个院子比一起的那个院子还要漂亮。把我们的房车的门就朝着这个草坪开了。那每天早上起来的话，打开那个门就能看到一大片绿色的草坪啊，你看啊，很漂亮。然后那边花海呢，就是我们做饭的时候可以看得见。这一侧就是我们吃饭的时候，就可以看见我们车的附近是一片花海，包括早上起来睡醒的时候拉开窗帘也是一片花海，特别好看。看看我们的小队队在干嘛呢？哎呦，我们的小可爱在摘花呢，你，就可以。对，这里比刚才我们停在一起他们家门口的那条路上要平整一些。再把它摇一下，
这个是可以调高低的。打算把这个帐篷给它搭起来，因为呢，本来其实这边也可以不用搭，这个天气挺好的。但是我们想着说，搭上帐篷，然后可以把灯给挂起来，就特别好看。小彩旗、小灯，这样才有露营的感觉吧。嘿嘿，而且把那个天幕搭好了，下面可以放椅子、桌子。因为前面装了一个探头，所以这个滑轨过不去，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就是把天幕的这个滑轨从后面装上去。我们有一个充气小装备，所以就不用人工去打了，它一会儿就自己支起来了。小七七在这里一直看着，撑起来了。本来这个边上可以吊个吊床，就特别好玩，但是忘了带过来了。把帐篷搭好的样子啊，然后呢，小彩旗也挂上了，彩灯也挂上了。今天的天气特别好，哇，真的是太漂亮了。那个车门一开，我们的眼前就是一片绿油油的草坪。这天气啊，真的是太通透了，就让我不知不觉就感觉自己像是在丽江。在北京能找到这样的露营点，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啊。怎么样啊，你俩还可以吧？对这个地方满不满意啊？还可以吧。晚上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些露营灯给它打开，然后那帐篷也会很漂亮。这是我们第一次吃这种，就是烤串还有这个麻辣烫什么都在一起。今天晚上特别丰盛哦，你看，哇塞，好多菜啊！然后蘸自己拌的这个酱特别好吃。吃饱喝足啊，又回到我们一起的房车里了。准备了好多看美剧的必备的水果、薯片，还有鸭货。我们在这准备看美剧，然后他也已经做好各就各位了。然后看我们现在，你看电视都准备好了，开播。不好靠啊。